羊蹄儿。羊蹄都是皮，哎呀，都是筋头。香辣猪脑花，好久都没吃了。我买的这个脑花可大了。我嘴这么大，这一个都放不进去。
红烧肉配米饭，自己做的。大粉条子。咱们家1+1红烧调味酱有活动，平时发6包，今天到手8包。这两天牙有点发炎了，这两天就播不了了。我肿了，戴的这眼睛都肿了。这个酱可以红烧一切，微微带点甜口。这里面还放了几个鸡蛋。这个酱也是我卖了4年了，做排骨、做素菜、做肉都行。哎呀，这块牙肿了。炖红烧肉里边放点粉条，绝了！粉条子好吃。海螺，这是小船海鲜，可鲜了。别看它小，但是可肥。哎呀，辣根儿，特别肥。
这还干啥？姚鸡王。太乐意吃金针菇了。
又香又臭的螺蛳粉，这炸蛋是我做的。我怎么就不会做炸蛋呢？香菜有点老。螺蛳粉现在还是活动，9包36.9块。筷子这么滑呢，我都着急。太好吃了。老婆饺，这回买的小的。这黄是真香啊！
有牙就是好，要不然以前这玩意都不敢咬。南昌拌粉儿，这个南昌拌粉就是咱家上次螺蛳粉搞活动送的那个，好多粉丝收到后都说好吃。现在做活动，平时6袋29.9块，现在减6块钱，里面有1包粉，5包调料，粉煮好了拌上里面的料就可以吃。我里面就稍微放了点黄瓜。何伟芳的这个粉特别软，我这里边是2包的量，量可多了。看这小粉儿，软软糯糯。粉儿太滑溜了。花生里面也带着。